好，今天来跟大家介绍一下哈，我用之前分享过的这个线上测验的这个游戏呢，去增加了一些功能之后的版本哈。那我把它改成可以让学生做自学复习测验的一个小工具哦。那差别在哪里哈？我们来看一下哈。好，那打开之后，它现在就直接开始测验了哈。那这个测验呢，它就会帮我们记录每一次的测验的时间，然后成绩，然后呢，你每一次测验的答题的错误的内容都会帮你做记录哈。那学生就可以透过这个错题来做复习哈。好，我们来看一下怎么用哈。好，我点开之后呢，比如说这有一题，因为我现在只做一题啦哦。那如果你要给学生做的题目，当然就是比如说可能20题啊、30题啊，题目多一点哈，让学生去做复习哈。好，那我来示范一下，比如说这个只有一题的这个哈，好，我就随便点哈，好，结束测验。然后你看，因为只有一题，所以错的是0分嘛哈，然后它就会列出这一道题的正确答案是什么哈。好，完成重新测验。你可以看到我现在就记录第一次测验，然后什么时候做的测验，然后成绩几分，然后学生可以再点这个错题来看里面的结果哈。好，我再测第二次哈，假设第二次答对了就是100分。好，所以你看第二次就100分，好，点进来就只看到分数，好，假设在这个错了，结束测验有没有？第三次所以你就可以利用这个工具呢，学生可以自己去做练习自己做练习，然后看一下自己的错题的情况，好，那如果不用了，也可以按下清除记录把记录清除掉好，那这个是给学生练习的时候的用法啦。那老师的部分，我要怎么自己定义题目呢？我要怎么自己出题目呢？用法都跟我之前的工具都一样哈。老师，你打开我这个工具之后呢，按下 R 键，或者是把滑鼠游标移到左下角会出现一个手指的符号，点一下就会进到我们这个题库区哈。那这个题库呢，跟之前的做法都一样，你就可以直接拿书商的题库光碟拿书商的题库光碟，然后依照这个题干正确答案4个选项的这种题型，直接把你要的题目复制起来好，我就用 Excel 打开来，我们把它复制起来，这有20题。好，复制起来之后呢，我只要到我这个输入题目这个区域呢，我只要把它贴上，好，贴上是按送出，下面这里就会列出所有的题目老师在这里你可以去练习测验一下好，那在这里呢，我已经送出了，我们来看一下，按开始测验，它就回到这里来好，那你记得哦，你如果要把它另存这个完整测验的时候记得如果这边有你测验练习过的记录，要记得把它清除记录清除完记录之后呢，再回到我们这个下载完整测验这个界面呢，把它按一下下载完整测验。好，我就把它另存新档。好，那我就把它存到我的下载里面好，这个6这一个好来存档。好，所以我这个呢下载好的这个档案呢，里面就会有我已经制定好的这20题那你就再把这个档案呢上传到之前有介绍过 GitHub 的空间嘛，你把它传上去之后，把网址给学生学生就可以自己在他的平板上打开这个测验的工具来做测验你看到像我现在进来之后呢，你看这个是刚刚的那个下载的那个6的那个嘛，对不对？开始测验里面就会是20题我的题目好，我这里快速的把它做一下给大家看一下。那这个测验呢，它之后它可以让学生在他平板上自己做测验，然后自己做反复的练习好，我来看一下，我快速的把它按完。好，你看它这得到25分，然后每一题错题正确答案是什么，错误答案是什么，通通都会把它列出来通通都会把它列出来好，按下重新测验，它就会记录第一次的测验时间，然后成绩几分错题要看错题可以再进来看错题好，所以这个就是今天要跟大家介绍这个自学复习测验工具的一个跟大家分享的一个新的工具新的工具。那这里最后补充一下因为我这里提供的是绿色配色版那我原本的这个测验题是科技的主题的黑白的画面你如果不喜欢这个绿色的你也可以直接点开我这连结到这个绿色版本之后呢，你可以把这个网址上的这个2拿掉按 Enter， 它就会回到我原来的配色
那你就可以利用这个配色来做，做法都一样哈。你可以利用这个配色，然后再利用它下载完整测验，那就会保留这个配色哈。所以这里呢，我其实是做了2个配色了哈，让老师们再自己去决定你喜欢哪一个配色来做这个测验题的生成啊，来做测验题的生成。